我是真怀念我爸做饭的味道。妈，咱今年不会又吃外卖吧？妈妈就向单位请了2天的假，专门在家给咱们当大厨。耶，太棒了！来喽！不错呀，焦溜丸子。什么焦溜丸子？这是红烧肉。有糊了。你这么一弄，让我们都没食欲了。3、2、1，动动！国产。3、2、1，他都不懂。3、2、1，外星的家伙。朱古力随便拿可乐，这里的故事故事有很多。哎，听不听挺好，做不做的可以转来报道。走，去要你，神奇的电视变得新闻。走，去要你，和我们一起去到底。哦，运气不太好，走的明天也都会睡觉。哇啦啦，哇啦啦睡觉，慢慢回家体力不会发飙。嘿，上课又睡觉，老师的脸色变得很糟糕。切，偏偏受不了，突然想起你外星的法宝。走，去要你，大眼睛的外星兄弟。回来，我不。回来。哎呀，我得采访你一下，真诚小同学，你难道就没有什么事儿要跟妈妈说吗？我最近没有新闻。没有。你们安妮老师可刚给我打过电话。你说这个安妮老师讨不讨厌？都不知道节省电话费。行了，把你全班倒数第一的作文拿出来念念。妈，能不能不念了呀？不行，赶紧交出来。妈，能不能不交了呀？快点的。给你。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别带玩具去学校，下次不许这样了啊！哦。哎，不是，回来！这玩具的事待会儿再找你算账。你那作文本呢？妈，你得做好心理准备啊。我的心理准备是早就做好了，你也要准备准备吧。我时刻准备着。一品。妈妈的味道，这不挺好一题目吗？对，题目是挺好的。妈妈的味道，我妈的味道写起来比较复杂，要是换成爸爸的味道，那写起来就简单多了。嘿，我说你连作文题目也挑啊，怪不得他倒数第一呢。妈，那是我的真实想法啊。如果说爸爸的味道是白粥炒空心菜、红烧小排骨的综合体，那妈妈的味道就是麦当劳、肯德基、披萨的外卖综合体。最近爸爸很忙，所以外卖也很忙。我真怀念爸爸的味道。妈，我准备好了。哎呀，行了，快放下。哎，我说真吵，这老师让你写妈妈的味道，你给写一个怀念爸爸的味道，你这不成心捣乱吗？我没有成心捣乱，我是真怀念我爸做饭的味道。妈，咱今年不会又吃外卖吧？谁呀？外卖的。妈妈的味道。去，你写作业去。哎，爸，您怎么不做早餐？偶尔也享受一下别人做早餐的滋味。啊，早餐还要叫外卖？谁说叫外卖啊？这么大一大厨站这儿，看不见吗？哎妈，这榨菜是您做的呀？啊，这个当然不是我做的，这是我买的。妈，您是不是受我昨天写的作文的刺激了？什么叫刺激啊？妈妈这是懂得批评与自我批评。这么多年净忙工作了，也没照顾好你们爷儿俩，这总叫外卖也不是个事儿啊。所以呢？所以，妈妈就向单位请了2天的假，专门在家给咱们当大厨，让咱们享受一下吃大餐的滋味。耶，太棒了！
那么接下来就请二位大老爷们享受一下白糖粥吧。白粥？这黑乎乎的怎么是白粥啊？不好意思啊，我今儿给熬糊了，又兑了点水，不过这味道还是不错的嘛。不许上！啊！妈，好了吗？妈挺好的，我是说饭好了吗？那必须的呀！来喽。哎呦，不错呀，焦溜丸子。什么焦溜丸子？这是红烧肉。红烧肉那么黑？哦，那个我今天没忍住，又看了几眼报表，然后回了几个邮件，结果就忘了看锅了。又糊了。哎，你们别看它卖相不好，可这味道还是不错的。再说了，这可比一般的红烧肉还多了一个味儿。多了一个味儿，什么味儿啊？糊味儿。哎，还是大葱味儿。等着，还有第二道菜啊！来喽，清炒莴笋丝。哎，嘿嘿嘿。儿子，洗脚去。我刚洗完脚。你刚洗完脚，这是什么味儿？这什么味儿啊，老婆？我炒之前忘过水了。哎呀，你这是没过水呀，还是过错水了？妈，你这么一弄，让我们都没食欲了。哎，我说你们俩，我这好不容易下回厨，你们俩能不能配合配合呀？哎，是，老婆大人，我们错了。还有其他菜吗？对，要点进口货。进口货？对，就是进口。就是那个进口，从国外进口来的蔬菜和水果。想吃进口货，你们俩早上不提前说？菜反正就这俩了。还有一疙瘩汤。咦，疙瘩汤好啊，又有营养，还能喝饱喽。哎，我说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的意思是说这俩菜都不能吃，只有那疙瘩汤能喝呀？不是，老婆，你理解错了。我的意思是啊，我和儿子都等了1个多小时了，实在是太饿了，对吧？对，妈，你赶快把那疙瘩汤拿上来吧。好嘞啊，二位稍等。估计疙瘩汤是唯一能进口的了。对，那爸，你到时候一个人把这俩菜都吃了啊。怎么我一人吃，你也得吃？我不吃。哎呦，儿子，我求求你。求也不管用，你要不吃，看我妈的，我就骂你的。儿子，上阵也得父子兵啊，你也得疙瘩汤来喽。哎，我先来。吃饭，别都有份儿啊！来，你们看。爸，还是你先来。不是你正长身体呢，你长身体。别让了啊！来，都有份儿，一人一个大疙瘩。那个什么，你们先吃着啊，我进屋看会儿报表去。啊。老婆，你看报表，你垃圾桶拿屋干嘛？我们一会儿还用呢。小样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要把这些全倒掉，去，全都吃光，一口也不能剩。哦。那疙瘩汤呢？疙瘩汤什么样啦？别提疙瘩汤了，一提疙瘩汤，我全身就起鸡皮疙瘩。什么情况？这么严重啊？一看人那疙瘩汤，这么大一个疙瘩，别说吃起来恶心了，看起来都恶心。多不多你就帮帮我们吧。帮，一定要帮你们俩失去味觉。你也太坏了吧！我是让你帮我，让我妈做饭好吃点儿。这个呀，没问题。看好了，3、2、1，动作！锅铲？是的，只要妈妈用了这个锅铲，再难吃的菜也能炒得很美味哦。真的啊？多多，你看我平时老求你，多不好意思呀！你求求我吧。哪有求我让我求你帮忙的？
求求你就求求我吧。求，好吧，你帮我找个小零件吧。不行，啊，你没求我。求求你帮我找个小零件吧。这还差不多。说你要找什么零件？我要一些电就能让液体缓慢蒸发的小零件。这么难呢？你看，我就说嘛，算我没求你。不行，必须得你求我。我走了，我帮你找去了。3、2、1，动作！液体能蒸发的东西到底是什么呀？得了，明儿再找吧。哎呀，真饿呀，太饿了，饿死了！哎呀，肚子，哎，儿子还没睡呢？没睡呢，饿了睡不着。我买了2个烧饼，一会儿咱俩吃。我先把这给你插上啊。这什么呀？蚊香啊。蚊香不长这样。这是液体蚊香，这一瓶啊能用1个多月呢。慢慢蒸发呗，总比换蚊香片好多了。爸，你太伟大了！小点声，被你妈听见了，该把这给没收了。咱俩一人1个，你让我吃。儿子，大吃点皮儿就行了啊，让人都给你留着啊。爸，那芝麻呢？你光吃芝麻哪吃得饱啊？你快吃吧啊！吃完了早点睡。这哪是烧饼啊？这明明就是大饼。电蚊香？对呀，把液体往里一装，掺上电，它保准慢慢蒸发。那蒸发的速度快吗？那当然不快了，这一小瓶能维持1个月呢。好，够快。不过这个瓶子容量也太小了，不够装我的液体燃料啊。那你就用你的能量转换把它变大点。你能不能不要没事就让我用能量啊？很疲惫的，你就直接帮我换一个大瓶子安在上面不就完了？你知道就行了，我走了啊。哎，这次算你求我的啊。3、2、1，动作！看，这就算球啊！大瓶子还没给我找呢。这哪儿来的呀？这是眼熟。哎，你怎么从外边回来了？啊，我这不是送孩子上学去了吗？哟，这平时都不送，怎么今儿想起来送了？还是得早餐呗。啊？不是，我是为了孩子的安全，我才送他上学的。哎，那你送完孩子怎么不直接上班去啊？我躲得太急了，我忘拿包了。我什么？我就是忘拿包了。哎，我跟你说那早餐啊，还是没躲过去。我说那早餐我没来得及做。嗨，那我躲什么劲儿？哎，什么叫躲个什么劲儿啊？哎，我问你，老婆，别打我，我时间来不及了，我真得上班了。哎，这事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好个什么劲儿啊！真是。哎，不，这到了我也不知道这锅铲是怎么回事啊？就冲你妈妈那神神秘秘不允许咱们俩进厨房帮忙的样，我就觉得有问题。有问题？哎，爸，你要不要去侦查一下？好主意。小样，害爸爸是吧？万一爸爸没侦察着敌情，再被敌人擒获了，灌点辣椒水，我受得了吗？哎呀，爸，您多想啊！我觉得这肯定是美餐。美餐？何以见得？待会儿你就知道了。你小子不会是内奸吧？还真要将神秘进行到底啊！那必须的。不动，举手来。交枪不杀。什么交枪不杀呀？我是看看你们手洗没洗干净。
哇，洗了好几遍呢。行了，二位大老爷们就安心坐好你们的老虎凳，准备享受吧。好。哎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妈，我爸挤着你，他说你是蘑菇。嘿，你这个小叛徒！哎，行了。在用餐之前呢，先向二位大老爷们通报一下菜单。好。今儿这菜啊，全都跟动物有关。吃肉菜，我喜欢。这山珍海味啊是应有尽有，这天上飞的、地下跑的、水里游的也不少。哦，老婆不错，这刚一天功夫升级了。那必须的，我是谁？我可是传说中的沈佳宜。哎，那咱们正式开始吧。好。二位大老爷们是不是应该给点掌声啊？好了，这还差不多。下面就介绍第一道菜——雪山飞狐。狐狸肉，保护动物不能吃。着什么急呀？你看，噔。妈，你把豆腐当成雪山也就算了，那这虾皮还是飞狐啊？这雪山要像豆腐那么大，那飞狐也就只有虾皮那么大了嘛。得，你们要不喜欢这第一道菜，还有第二道。你们看，噔，两个咸鸭蛋加上一堆黄瓜丝儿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叫两只黄鹂鸣翠柳。老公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当然知道了，高明的相声学的。得，这地上跑的，天上飞的都有了，最后还有一道水里游的，估计也好不到哪儿去。这可是道名菜。什么菜？猴子捞月呀！猴肉我们可不敢吃。你想吃，我倒是能给你买来呀。你们看，闻着像一盘醋，看着也像一盘醋，其实它就是一盘醋。那月亮呢？你没看我点了一滴香油吗？你看这香油点的又大又圆，多像一月亮啊！猴子呢？猴子在哪儿呢？爸，你还没听懂吗？等咱们一捞一吃，咱们就成猴子了吗？哎，这孩子都比你聪明。合着你把我们爷俩当猴耍呀？跟二位开个玩笑，别介意啊。你这玩笑可真不小，你这玩笑大了去了。那我们怎么吃啊？站着吃啊！嗨，谁让你们站起来吃了？我是说让你们夹着雪山飞狐蘸着醋吃。哎呀，妈，这就是你拿那小绿铲子做出来的菜啊？哦，那小绿铲子是你拿回来的呀？是啊。你从哪儿弄的那么脏？我怎么用啊？那小绿铲子呢？我给扔了。啊！哎呀！卖汤圆，多不多的汤圆是圆又圆。哎呦！哇，看你容光焕发，今天一定吃美了。还吃美了呢，你闻。哇，一股酸味儿，吃饺子啦？什么吃饺子？那是雪山飞狐，还有猴子捞月。这是什么菜啊？听起来好诱人啊！就是素上点点香油，这叫菜？没用我的小锅铲。我妈她根本就没用你的小锅铲，她还把你小锅铲给扔了呢。扔了？太不像话了！我做的汤鱼还没用就给扔了，多费我的力，多伤我不行人的心啊！没有我的小锅铲，我怎么卖我的小汤圆？小汤圆，多不多的汤圆是圆又圆，圆又圆。儿子，是这块芝麻多。爸，你说咱妈什么时候去上班啊？咱妈怎么也什么咱妈？你妈我老婆。行，我妈您老婆什么时候去上班啊？
都说好2天的嘛，应该差不多了。慢点吃，儿子，一会儿芝麻该吃没了。我现在正怀念卤肉饭。我也是，要是能叫个外卖该多好啊！哎，你们俩怎么在这儿待着呢？我们没事，吃点零食。哎呦，这哪叫零食啊？这就是零食，这上面不是有芝麻吗？啊，你就别在这不好意思了，这事儿我可有经验。我媳妇不让我吃饭的时候，我就靠她呀。哎，这东西便宜还顶饱，是不是？真的啊？要不然你也来一块。我就不吃这劲儿，我上火着呢，我不吃，你们吃吧。哎，实话跟你说吧，我们坐这儿吃这零食啊，不是因为我老婆不给我们做饭，是因为她一直坚持亲自下厨给我们做饭。哎呦，那多幸福啊！干嘛要吃这玩意儿啊？别提了，就我妈做那饭，估计只能贝尔才能吃。就发明电话那个？什么发明电话？就那荒野求生。哎呦，就那家伙，又吃蝎子，又吃蜘蛛，那都……哎呦，兄弟，你比我还可怜呢。哎，要不你们俩去小区门口吃点去？小区门口就一烤羊肉串的后脏的。哎呀，人家现在不烤串了，改炒菜了。炒菜？对呀，他不知道从哪弄了一个小破绿铲子，现在炒出来的菜那叫一个香啊！咱们小区人都去吃，现在排队排可长了呢。去不去？咱尝尝去。你请客。儿子，走，吃饭去。成着。哎呀，我的小破铲子！哎呀，请爸爸吃顿饭就破产。那都路过日本，都给我带着海贼王最新漫画。我给你留个吹牛吹牛许可证，比吹牛夸张一点，可以，但不能吹得没边儿啊。哎，帅哥，今天我们去你家玩遥控飞机吧？啊，那必须！我家有小时工，不就小时工吗？我家也有啊。迟到主任，迟到主任给你们家当小时工。谁主任？